没用完的药品随手放进冰箱保存，这是很多民众的习惯。特别现在天气炎热，就怕高温影响药品。只是这样的举动，看在药师眼中可是有点 NG， 甚至反而让药品更快变质。因为你这样子进进出出一个冷藏室温的温度差异我们不敢确定说药品本身会不会有一些质变的现象。那另外就是说，会不会有可能有水珠凝结的现象就是冷凝的现象发生？解释冰箱内外的温差过大，反而让药品凝结水珠，受潮变质。而且药物也不是摆在冰箱就可以永久保存，常见的拆封排装药品，半年内就要吃完。药粉容易吸水，保存期限只有7天。药水开封后放2周，眼药水也只有1个月的保存期限。药师提醒，最容易在过期之后还被继续使用的就是药膏类产品。并不是每一种药都可以放到上面的有效时间。那我举个例子来说，以眼药膏、眼药水来讲，我们大概开封就是1个月。那外用药膏我们也不建议放超过6个月。药师建议，药品没吃完可以收进夹链袋，或是放在收纳盒里密封，再拿到阴凉处就好了。下一次拿到药物，可别再全往冰箱里头丢，否则恐怕影响药效，还伤了健康。八大新闻和霹雳松原采访报道。